菲亚特飞跃13年的车，看这个变速箱上沾满了油泥啊，现在已经不会走了。初步怀疑啊，里边应该是爱坏的那个鼓碎掉了。25万了，哎，这车变速器容易坏吗？得修。看它这个车的状态啊，应该是被别人盘过的。这块儿还有记号漆呢。电磁阀啊，也是个通病，它这是一个集成的电磁阀，坏了会报一些传感器、电磁阀的故障，还有一些什么线路的故障。油里面全都是亮晶晶的铁渣子，看到了吗？这油应该换了没多久，它应该是出毛病了之后，寻思换油能不能改善一下子，然后没改善。完了，老铁们。这把牛逼算是装大了，变速箱拆开了之后，发现它这里面是修过的，这个鼓啊啥的换的都是新的，根本就不是它的毛病。最后把变速器分解了，掏开了之后发现啊，变速器洼底了，底下这个摩擦片脱了，这摩擦片都烧了，都变色了。磨出来的铝粉啊，就是这儿磨出来的，看这底儿磨锃亮，它是跟它接触的，这个面也磨了。这个钉儿是磨的吗？对，就是磨坏了，正常都接触不到这儿了。它摩擦片不坏了吗？然后直接就是铁磨铁了。咋修了？换过吗？变速箱里面清洗一下，看这油底壳里面都是铁渣子，肯定是要分解要清洗的。然后滤网换一换，变速器修一下，这个车就搞定了。所以说下次没看到结果之前，不能说大话，要不然容易打脸。